找回失落的声音。 Rachel 主持，让我们把流逝的欢乐时光再度的带回你我的生活当中，一块收听找回失落的声音。收听在我们今天找回失落的声音和 Richard 一块儿进行刚才这一首歌。朋友们，如果要找回失落的声音，这一个声音从来没有失落过这一首歌也许好一阵子不是那么长长的唱，但是呢这个主唱的歌手啊，这个他的声音从来，说实话，从来没有失落过。对，这个，所以这个又是华健，周华健，周兄，哈。对，我记得呢，这条歌《花心》在流行的时候，为什么他记得你都你知道吗？那阵子呢，我常去中国大陆出差 ，OK， 他们就是只要台湾来了，你指定要唱这条歌，我不管你怎么样，一定要唱。这么厉害，之火！我跟你讲，那个，但是你知道，其实周华健的歌曲呢，在这里我涉猎的不是很多，但是他其实很多歌蛮好听的。我既然答应胡主播呢，我这个涉猎一点呢，我准备了几首，我会唱的。其实他说"让我欢喜让我忧"，这是他的成名曲之一。还有《爱相随》，对，孤枕难眠呐、啊，其实不想走啊，对对，明天我要嫁给你、啊。哎，对，这些都是很好听的歌。那我今天稍有准备，还有一首《朋友》。对，朋友一切，这也是必点歌曲之一啊。但是很可惜的，今天我呢，居然没有。我这个人呢，很诚实，说没有就没有。OK 。好。当然呢，周华健的歌曲呢，我今天准备了一点点歌曲 ，OK、嗯。但是呢，之中呢，我也穿插一些其他的歌曲，其他歌手的歌曲，梁鸿志的作词作曲的歌曲。梁鸿志就跟我说爱我。那个上次我们唱过了。对，梁鸿志好多歌，而且很多是蔡琴唱，在那个时候他算是民歌，又不算是民歌，介于民歌跟流行歌曲之间。这就是我那个年代的歌曲。他那个时候没有，那个时候叫做清流派。好，听听看哈。啊。嘿嘿嘿，什么是寂寞？我。不愿再多说，假如要离开你才对，我情愿错。哦，难终认识了你，不知不觉中喜欢你。他们说我爱上你是一片云，于是我又离开了你。
思量，该不该把你遗忘？可是怎么能，怎么能把你忘？怎么能？这要够久了吧？哎呀，这一首啊，怎么能，这是梁鸿志相当有名的歌曲。其实朋友们，我们一谈到梁鸿志啊，也许有的听众对于这个名字听过，但是并不熟悉他的个人，但是梁鸿志本身有许多真的是脍炙人口的音乐作品，大部分是蔡琴在演唱的，像是刚才的《怎么能》，还有呢 Richard 记得吧，《抉择》，《想你的时候》，《掐死你的温柔》，《跟我说爱我》，这一些都是梁鸿志他的作品，然后呢演唱的呢也都是蔡琴，所以很多很多的歌曲啊，像《读你》哦，对，还有《过尽千帆》，明天还是要继续，这个是苏芮的，但是这些歌曲啊，都是出自梁鸿志他的手，所以有时候说天妒英才，梁鸿志那么早就辞世就离世了，也让喜爱他的歌曲他的作品的很多的爱乐的朋友们真的很感伤很遗憾。所以今天来下边的话，Richard， 抉择怎么样呢？这里讲到抉择嘛，对不对？偶尔飘来一次雨，偏偏洒落了满地，也许一听我就能猜见到你，也许一该一直下不停，朦胧的眼，朦胧的雨，脸上沾满的是泪是雨，我在街走处里，心中已经有了决定，我想想一次把你打醒，偶尔飘来一阵雨，点点洒落了满地，也许一听我就能再见到你，也许该一直下不停。很简单啦，读你，读你也是梁鸿志的哦，是吗？是啊，他太厉害了，唱的他太厉害了。那个，而且你知道那个那时候写的歌词，也就是你跟你讲很简单，但是呢，就道出少男少女心中的这个，对不对？这个心境，你看吧，我希望能见你，但是这雨不要停 ，OK？ 还是那种梦幻的时代。哎，没关系啊，反正这种东西我们也经过。现在玩黄，时光一去永不回，往事只能回味。好了好了好了，往事只能回味。这个记得，这个是谁唱的？这以前是一下子我想不起来他的名字了。是凤飞飞吗？不是啊。我不晓得是不是凤飞飞耶。优雅，优雅，优雅，优雅。对，这个那时候的歌曲，哎呀，我跟你讲哈，那时候其实要唱歌哈，因为他谱曲的基本上他们都比较墨守成规，他们谱曲的规矩。嗯，这和弦他们不会很跳动，现在不是这歌太跳动太多了，现在的跳得太对，然后呢距离好广，对，然后真升降非常的明显，嗯，OK， 那以前的歌就有点中规中矩，所以呢就比较容易诠释，嗯，你知道吗，啊，OK， 好，现在的歌，现在的很难的，现在有周杰伦的歌更难的，嗯，是吗？他有的歌很难唱，说实在的，周杰伦，对，但是他也是一个奇葩，说实在我最近也练了他很多歌曲，但是就说这个人能把歌写成这样也不容易，说实在的，说实在的鬼才哈，有这个才，对对对，好，没关系，我们又回到周华健。好，第二歌曲呢，什么歌？我以前就常常在唱，
其实不想走，听过没有？我怎么听过呀？啊，你听你就知道了。来，你总是说我在这样孤单时候，总会想与你联络。然而谈得清，说的爱不够，说来就来，说走就走。怎么会不懂我？怎么会不知道？女人的心是脆弱，寂寞不是我不能够忍受，只是每一天我想你太多。其实不想走，其实我想留，留下来陪你每个春夏秋冬。你要相信我，再用多久，我要和你今生一起度过。其实不想走，其实我想留，留下来陪你每个春夏秋冬。你要相信我，再不用多久，我要你和我今生一起度过。听过，我听过。副歌一唱，大家都。但是不知道，就是不知道这首歌的名字。而这首歌有的时候我会觉得很能够描绘，就是周华健和他妻子之间的这个关系，很他们的婚姻，我应该在我知道的这个演艺圈娱乐圈来讲是非常不一样的。我给你讲个笑话哈。好啊。这首歌呢，其实我在哪里听到的，你知道吗？哪里？大家讲的有点不好意思，我在那个赌场听到的，你知道为什么吗？不知道。你输的是不要付钱。啊哈。拿了个钱，其实不想走，其实不想留，留下来。多爽啊，这个歌曲，我这也是很厉害，把这个弄到这上面也是很有一套啊、哦。嗯，很不一样，很不一样。好，来，我们接下来呢，当然呢，我们周兄唱完以后呢，下边唱谁的？我们就会唱一个，那阵子这个台湾很有名的那个什么，一个两个流浪组有没有？流浪到淡水，一个眼睛看不到的、啊，那不是近期的吧？那是好多好一阵子以前，最起码十年以前了。那这首歌蛮有名的，我先什么名字？叫做《流浪到淡水》。哦，这首歌是很有名。对啊，这首歌是非常有名的。我能翻。来吧，咱们就来一下呗。他这首歌很有特色，非常有特色。好，那就听听小蔡的特色。好，我们一块儿聆听。有缘无缘，大家来做伙，烧酒饮一杯，会好大啦，好大啦。夜着风筝，听着吉他，双人牵做伙，为着生活流流干淡水。想起故乡心爱的人，感情用这高，才知影痴情。是第一戆的人，烧酒落后，心情轻松，有出放气煞，往事将伊当作一场梦。想起故乡心爱的人，将伊放袂记，流浪到他乡，重新过日子。阮不是喜爱喜欢。阮只是环境来拖磨，人客若叫阮，风雨嘛着惊，唱着伊留恋的情歌。人生浮沉起起落落，毋免来烦恼，有时话伊，有时命袂平。趁着今晚欢欢喜喜，斗阵来做伙，你来跳舞。我来念歌词，有缘无缘，大家来做伙，烧酒饮一杯，好大啦，我的好大啦。再去解释一下，好大啦，在台语就是干了、啊，就是干杯了，干杯，干杯。其实这个歌是金门王。
还有对一个无比回的、我忘记了，金门王他们唱的，不过这一个李炳辉了、李炳辉、金门王，不好意思呀。可是我记得这首歌呢，是因为我不是完全听得懂，但是我知道它里面的意思和这个旋律，这是属于早年在台湾我们讲的走唱。纳卡西啊，纳卡西是不是？对对对对，他们带着一个那个风琴，他们带风琴，一个弹吉他嘛，一个吉他一个风琴。那时候在台湾以前这个酒吧啊，那时候就是也就反正就是喝酒的地方、对他们说那种是这种是以前的走唱形式走出来的。江蕙他们对江蕙他们其实以前都是为了要帮助家计，所以就是从小这个样子。这个我就不予置评了，朋友们，这个我们就不用去深究了，好吧？我们继续下面唱什么歌？那我们再把周兄带回这个下一首歌曲，叫做大家都非常熟悉的歌曲《孤枕难眠》啊。好，您昨天晚上孤枕难眠吗？睡得打呼噜。我是因为肚子饿，所以就孤枕难眠就起来了。好，那这首。告诉我，你等待的是我。告诉我，你不要再错过。你闪烁的眼眸，仿佛是种种实在，无法说出口。快对我说，别害怕，没有把握。想着你的黑夜，想着你的容颜，反反复复孤枕难眠。告诉我一样不成眠，告诉我你盼我出现。想着你的黑夜，想着你的容颜，反反复复孤枕难眠。告诉我你一样不成眠，告诉你也盼我出现。哎呀，我的妈呀！不好意思，把这首歌唱的有点勉强，但是呢，不过这个旋律，这一个歌词还是很好听的。我们这个节目就讲究真，对不对？我们自在，我们自在，我们就自在嘛。我呢，就这个好处，唱不上去就说唱不上去，对不对？我们下次把 key 降一下。行，哎呀，我真没想到，哎呀 ，key 降一下就好了，没关系。好，下边呢，继续周华健吧。还要华健吗？好，来，那就带一条《明天我要嫁给你》。哎，这首歌是不是后来是Selena 跟陶喆？不，蔡依林跟陶喆。但是蔡依林跟陶喆，那个、你要嫁给不是《明天我要嫁给你》OK， 对，因为我进去 Google 说，哎，怎么唱不一样的？这条叫《明天我要嫁给你》OK， 那个是我要嫁给你，是吗？ Okay.忘记了，今天我要嫁给你。对对对，今天这个是明天我要嫁给你。OK， 这是还有今天晚上可以后悔。这是周华健的词曲，都是他自己的。我今天听了一个这个很冷的笑话，他说你到每到12:59的时候，人们都很兴奋。为什么？因为快一点嘛，快一点嘛。哦，快一点。蛮冷的、要突然想一下就知道了。快一点，是啊，没错，快一点啦、啊。对对对对对，是。好，那我们就看《明天我要嫁给你》。这首歌有点挑战性，所以呢，各位我唱的不好的话呢，你就把这个收音机关小小一点，没关系，来，我们试试看呢。OK， 我想起来了，这首歌是在中国的那一个选秀歌手的节目当中。比赛歌曲哇，这首歌我是其实不太想挑战，但是我练过，所以呢，练过的歌呢就必须拿出来跟各位欣赏一下。好，我们来听听看。秒针分针滴答滴答在心中，我的眼光闪烁闪烁好空洞，我的心跳扑通扑通扑通阵阵悸动。我问自己爱你爱你有多浓，我要和你双宿双飞多冲动，我的内心忽上忽下地阵阵悸动。明天我要嫁给你那，
明天我要嫁给你了，要不是每天的交通烦扰着我所有的梦。明天我要嫁给你了，明天终于嫁给你了，要不是你问我，要不是你劝我，要不是适当的时候你让我心动。明天我要嫁给你了，明天我要嫁给你了，要不是每天的交通烦扰着我所有的梦。明天我要嫁给你了，明天终于嫁给你了，要不是你问我，要不是你劝我，要不是适当的时候你让我心动。练过是不一样啊，练过是不一样。为了避免太多的吐词，这节目做下去有点困难，所以呢还是稍微练了一下。这首歌其实必然我练了蛮多次，以前是哈歌曲，好像我是不是有唱过？没有。是雨泪和一起了你，一起你雨中分离，泪珠儿洒满地，哭泣你哭泣为了分离，分离分离后再相见不易，总把你的爱情藏在我心底，啊哈哈哈，藏在我心里，就好像藏起回忆。泪的小雨，我不晓得有没有我们是不是唱过，不，但是呢，我觉得还是蛮有一些早年的这一那个味道，这个就是有点像有点日本的那个演歌，演歌啊，演歌这个翻过来的歌曲，因为那是自己是。但是日本的演歌的他的唱腔或者方式，并不是普遍，就是每一个人都可以接受的啊，他的那种演歌的那种很 dramatic 的那种唱法。那种感情的表现，有的时候有些，我想有些朋友可能在真正的去看看听听看日本的演歌，可能会有一些不一样的看法，不一样的。好，最后大家这首真的是很久很久以前的歌曲，什么歌？你听听看好了啊。别让我孤独地在街头徘徊，别让我寂寞地在灯下等待，你的风采你的情怀在我脑海，听到没有？别让我孤独地在街头徘徊，别让我寂寞地在灯下等待，你不应该辜负时光不再，你是我唯一的爱，我不愿见你悲哀，你已有了我，我也留了你，还求什么来？把过去抛到九霄云外，可以 ，I want you love me tonight。这个是爱我在今宵，最早是欧阳菲菲，哎呀，太厉害了！欧阳菲菲的歌，这可真的是有够。失落的声音有够久了吧？有够久，这个非常非常久了。对，你看我居然这种歌曲我都可以，你可以找得到、啊，我可以找到。其实我今天本来要带一条让非常跳痛的歌曲。什么歌？我你相不相信我都练过，连包今天我都练过。包黑子，那我们要升堂了。台风又过，包今天，绵绵无事冰中间。Anyway。王朝马汉，对，王朝马汉在身旁，是吗？对啊，在身不 anyway 下次我再带来哈。好，其实这个歌曲也是蛮好
就是有点传统 OK。 然后你知道我前期深入很多这个以前台湾布袋戏不是很有名吗、嗯、布袋戏的歌曲我很也都很会唱、布袋戏我只记得一个哈贝冷 key， 还有一个苏养文，还有那个什么猪八戒、啊哦哎、以前没有常进人哦，钟家人我最喜欢的角色哦，我不晓得是苏养文还是哈贝冷 key， 哈贝冷 key 我是看到他那两个大龅牙就想笑。武常那时候史艳文是常进人嘛，史艳文的对手是常还是毕中比我忘记了，毕中是不是毕雕一个毕雕、啊、我是不记得，我只记得小时候的确也看这个布袋戏还看得很迷呢。对呀、啊、对呀、啊、对呀、啊、对呀、啊哦、很迷其中很多人物哈、哦、都可以，他都有歌啊，每次出来都有歌嘛。对，哎，我们还有多少时间？我们还有一首歌的时间喽。好，赶快、哦。呀，我们看看下边我们哪一首好听的歌曲来结束今天我们找回失落的声音呢？我呢？Pass， 怎么会没有歌可以唱？奇怪，我找一下哈，有点糗啊、哦，没关系。你先把它停一下，对不对？好，我们找一个比更老的歌曲，也是带回一些记忆。OK， 更老的歌曲，好，我们在记忆当中、回忆当中，我们就要结束今天找回失落的声音，而和朋友们相约下一回空中再继续共度。像是好比小蚂蚁，爬呀爬在我心底。尤其在那静静的寂寞夜里，它就在我心游弋，叫我好想你。想呀想思，说出痛苦也甜蜜，就让那寂寞在我心田扩大了面积，就让我你我的爱缩短距离。所以我好愿意让那小蚂蚁、小蚂蚁、小蚂蚁变成了串串爱意，藏在我心底。